警察，你在想啥？带头个来嘞？无啦。你今下午甲万国做一阵来。万国徐老师，他小可站，去拍照拍照，安尼较歹势嘞。最后带一个用。万国应该有脚踏车，若无，行路真忝嘞。警察，啊你还做一只哦？做两啊？你要去载伊来哦？啊，就爱载哦，唔通跋倒嘞。啊，你看。豆咖加咖，豆咖加咖，草鞋布鞋，草鞋布鞋。谢谢。我去洗，别给洗啊。哎，你是先生妈的早孙啊？哈。嗯，你哪来吃啊？啊，你叫做？我叫伊奈啦。伊奈哦，哈。你是来找我的哦？哦，无啦无啦，我着拄好经过遮啦。阿姆，无我先来转啊。啊。伊奈，你敢会用个麦克风再添啊斗阵啊？我毋是啥物意思哦，我是讲哦。因为恁即马阁是学生嘛，啊，阮在天啊吼，有拍算要考大学，啊，恁即马上重要吼，爱认真读册啊，啊，以后若要找对象，机会阁足多嘛，对无？在天啊，即个囡仔吼，做人较刁直啦，啊，做代志吼，感情无咧顾后啦，啊，我即个做阿母的吼，生性爱替伊加想一寡，即个囡仔吼，甲即马啥物是好是歹，阁分袂清楚了。啊，毋是认为讲再添跟我斗阵，好。无啦，人我无安尼讲啦。啊，你以后读册若毕业，你嘛是爱搁登个山顶啊。啊，我的意思是讲吼，恁两个吼做一个简单的朋友，安尼较单纯啦。为什么山地人都袂用甲恁做朋友？无啦，我无安尼讲啦，我是为你好呢。阮再添啊吼。以后大学若出业了后吼，伊要搁出国去留学呢，一去啊几十年呢，啊你要安怎？啊，就算讲恁即马两个斗阵吼，以后再听因老爸知吼，嘛是会反对啦。啊，所以吼，人我是，喂，啊我话还袂讲完，你话来做你走。这反驳啊，就是反驳。来，我们要去倒，要回去啦。哦好。老公啊。孙小姐，啊你要倒位啊？阿妈叫我提菜，洪阿母啦。啊，你今晚要去倒位？我要回去啊。我来载啦。坐好啊。嗯。学生在老师总是不好，会让人家说闲话的。安尼哦，无以后我去载你就好啊。那怎么行？你跟根竹都要去奉茶亭忙，不必麻烦了。我看我还是慢慢学，以后骑脚踏车上课好了。凡哥，你哪有学会响的吼？你都袂用行的回来啦。我看吼，你规气包人用三轮车，可以载你去上下课啊。啊，是安尼啦。老公讲伊最近吼要去整一台三轮车，倒来做生意啦。真的、啊？那我一定叫车。什么时候开始做生意？啊，就要等我钱存够，才好讲啦。林奈，林奈，林奈，跟我转来。
在听吗？什么代志啊？在听吗？什么代志啊？英奈，你开门啦！英奈啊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英奈，开门好不好？英奈，你开门啦！英奈，拜托你开门好不好？在听吗？在听。啊，到底两个是安怎啦？我哪知影？嗯，在听嘛。你若是敢欺负我阿姊，我是会甲你输赢哦。借问下啊，迄汪小姐敢唔伫诶？哎呦，春姐啊，你来啊！汪小姐嘛，来，我带你入来。新新娘啊，媒人婆来了。啊，媒人婆来处理是要创啥？啊，你是咧笑啥？先生嘛，真歹势啦，我即几工吼就返去外家啦，啊一返来哦，听你要找我，我三步两话吼就紧撞过来啦。真劳烦你哦，安怎？唔知有甲阮经理找到啥物好对象无？有哦，对方伫个家啊，开金仔店的呢。哈，咧开金仔店哦？哎呦，先生娘啊，咱咧开金仔店吼，安尼经理啊来见过吼，真清，免烦恼啊啦。食好食歹吼，迄毋是上要紧啦，是讲囡仔生做啥款？学问是普通啦，啊，不过人才相当诶。囡仔有乖哦？乖哦，乖哦，乖到插头红啊！人才哪好？好啦好啦，我来安排啦。稍等下，阿妈，伊安尼好个讲讲一大堆，万一我看到人无佮意，是要安怎啦？孙小姐吼，这你放心嘛，这个囡仔吼我看过，人吼足缘投的呢，鼻仔就是鼻仔，目睭就是目睭啊。目睭当然嘛是目睭，无佮意是鼻仔。无啦，我是讲吼，伊鼻仔足灵的啦。啊，目睭吼，我定顺哦，足大蕊的啦，啊，足好气的呢，耳啊，我足大对的呢。哪要大对？你的耳啊上大对。紧急啦！啊，你来遮无规矩啦。阿妈，人还无想要嫁啦。无要紧啦，无要紧啦，啊，亲情哦，嘛无大家拢讲成啊。我看吼，随小姐哦，一定有要介意的人啦。啊，无你甲我讲，我做一个吼，被问人啊。那有啦。阿姨，拄仔伊就有交代讲，已经宣布了啦，啊，等伊回来。陈生啊，啊，日子紧未？日子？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？你甲今仔好日子啊，今后紧甲阿姨讲，阿姨哦，她今来替你讲亲情。陈生，你有感安怎？什么安怎？什么安怎？你无看伊安尼咸酸甜食到安尼啊！我甲你讲哦，较早恁阿姨我哦，少年戆戆啦，互恁姨丈迄山椒脆哦，迄无两解就大腹肚呢。迄时阵哦，我外爱食咸酸甜呢，一工干嘛食，我嘛当作饭咧食呢。我甲你讲者，我甲你讲哦，迄腹肚内闹你个囡仔，脚手都爱较紧嘞，送单结婚哦，做一解办办嘞，较袂迄腹肚扑出来哦，歹看。哦，阿姨，你是咧讲啥啦？我哪有安尼？啊，无我哪咧咸酸甜食到安尼啊？哦，那是伫食酸、食气味的啦。食气味啊！你啊，在听嘛？回来啊！是安怎啦？人若无要插你哦，无要紧啦。无阿母，啊你是讲啥无要插我？无啦无啦。阿母啊，你是不是去找伊奶？我哪有去找伊？你甲伊讲啥？我哪有甲讲啥啦？阿母，你到底是去甲伊讲啥啦？我哪有甲讲啥啦？哎哎，恁两个母仔囝是咧念啥呀？啊，哪咧外口听遐大声了？嘿，干嘛？干嘛？咩？这是个囡仔是？伊是安怎？算唔知为着囡仔的代志啊？哦，为着伊个环保哦。嘿呀，我去好好找囡仔哦。冻伊袂使甲咱再点啊斗阵啦！
困袂去哦。嗯，你今日伫学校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为什么我来找你回来，阁要出再添？你敢知影伊有偌烦恼你？是伊叫你来甲我问的哦。伊今日伫个店里，为着你的代志，差一点仔甲好就唔嘛冤开，无好就白就无欢喜的。伊是安怎讲？是毋是叫再添来甲我斗阵？伊若是阁继续冤，你都甲因讲，讲我甲再添已经分开啊。我已经受过啊，我甲再添无适合，唔敢那伊爸母反对，都连我家己，我感觉是安尼。你是安怎要安尼讲？再添的功课遐尼好，是大家拢学落的好学生。我只不过是一个山地人，再添若甲我斗阵，会误着伊的前途。出夜了后，我想要回去山顶教书，遐才是我应该住的所在。伫遐，我都袂有这么侪痛苦啊！你是安怎要委屈家己？你应该学坚定啊！我无伊遐尼勇敢嘛。啊！你好搞趁钱嘞！你搞趁钱嘛，袂使乌白看。你是你是你，你热烧。想见你就想啊！安尼好无？多谢。春生啊，你阁对阮经南袂歹哦。阿妈，春生嘛，春生您来，来来来，你啊你啊，免保养啦。我是哦，要来甲福州西参详这代志。哪有啥物代志哦？叫经南甲恁阿吩咐一声就好啊，哪伫遐功夫啊，亲身走一转啦。就是讲啊，我甲阮福州的吼，才想讲要来厝的甲你接坐。你讲吼，春生啊，甲金兰啊的代志啦。对啊，金弟。嘿嘿，春生啊，甲金兰哦。嘿嘿，有咯有咯。先生，您是已经知影因两个代志啊吼？无啦，我是要来讲姨奶甲再添的代志啦。我姨奶吼，人较避暑啦，啊，若受着委屈哦，都安尼目屎流目屎滴啦。不过吼，我你看，因两个身好哦。先生嘛，阮在听嘛吼，哎，看你少岁啦。就是讲，啊，因都拢还搁咧读册咧，心头嘛也袂定。是讲吼，若干那做朋友吼，啊，若讲感情的代志，过两三年啊，因嘛无一定还搁会做伙。有有，先生你啊，咱啊讲一句较歹势的话吼。人家是想讲，阮再添啊，甲这姨奶敢那无啥速配呢？哎，囡仔读册是学生仔伴啦，讲啥物速配无速配？敢毋是福州西？你咧敢去嫌？无咯，先生娘，你都唔通误会，人家对先生娘上尊重啊，看是毋是？事实上是因为吼，姨奶是烦呐啦，啊姨奶唔是烦呐。恁阿嘛是真介意嘛？搁再讲哦，姨奶因阿公伫内山咧做番农，啊，恁阿若甲姨奶娶入门做新妇哦，伊若做啥物唔对的代志，恁阿也袂懵的，袂骂的，也袂讲的。啊，到时阵伊若一个翻身行起，走去山顶甲因阿公斗哦，哎，因阿公一个生气翻倒起来，哎，一声号令，规番车粗粗落来，要甲恁阿输赢，啊，恁阿毋是去互伊头家面做木声无？开始，开始，嗯。
先生妈，你卖生气啦哈，先生妈。先生娘啊，你卖生气啦，你当作两个是狗咧吠吼，牛咧吼啦。是啦，先生妈，阮好少伊无歹意啦，爱着较慢讲话，你唔通生气哈。哎，有啦有啦，卖生气。恁都爱了解，咱即马住的所在，以前是因的土地，因是去予平地人赶去哩山顶，因靠伊翻倒，若无因就会去予平地人甲因抄家灭族，若无因，五十多年前就无我，二十八事件，阮同因三兄弟都会无性命，阮一家三代人。拢是因甲俺救命的。是啦是啦，是因救命对啦。赛天甲金兔是敢那兄弟啊嘞，金兔甲伊奶又搁是兄妹。安尼讲起来，赛天甲伊奶嘛那敢那兄妹也共款。赛天来阮兜行搭，你应该袂反对吼。袂啦，袂反对。阿母啊，你别转来，阿妈食饭。啊，阿公母啊，这么大汉啦。是啊。来来来，食饼，食饼哦。是嘛啦？食饼啦，食饼啦。你食饼啦吼。食饼，食饼。到面拢火起来。你挂嘴啊？好啦。我是来找你的。在天，以后你唔免阁载我上下课啊。咱还阁是朋友，你嘛会用常常来阮家佚佗。伊奶，你到底是安怎？你看我的面，我本来就是大陆过的人。啊！你是白地的人，咱两个本来就是。奶，我从来就唔捌看见你。大陆过的人是上勇敢，若是有可能，我嘛就想要做大陆过的勇士。再听嘛，不行。